嗨，大家好，又是我 N78蚊子。今天要介绍的东西是这盒出自于超能力霸王泽塔里面的特空机3号金古桥军械库特制型。那这一款是标榜是低差有声音的哦，有声音的哦，超棒！而且这一款金古桥军械库特制型，它可以进行合体跟变形，还原了超能力霸王泽塔剧中里面的，就是金古桥分离啊、伺机，然后合体成坦克模式，然后以及机器人模式。我觉得这一款就是一个很有趣的又好玩的玩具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那我们就打开给各位看吧。OK。打开就是像这样一个空盒子，然后内附有说明书，以及就是试机在这边。好，就一一的拆下来给各位看一下好了。好，第一个，第二个，第三个，第四个 ，OK。好，一一的给各位看一下哦。这个是一开始第一个。头部的飞行器，头部金古桥的脸在这边，然后指挥艇，超小一台的，蛮可爱的，就是一个小小一台的指挥艇，然后再来是下一个小型的自走炮，然后以及一个拖板车。好，以上就是有这4机，感觉不错。然后再来介绍另外一只，一样也是金古桥蚊子，我一共买了2只，就是真的太喜欢了，于是就买了2只，就是一个可以还原出就是机械人模式，然后再来就是还可以还原出坦克模式。好，我来拼出坦克模式给各位看一下好了。首先。这样子把指挥艇跟自走炮机组合，再跟拖板车进行组合，然后再就是这个前面的刚刚的头部飞行器组合，就成为这一台坦克模式。OK， 那我们就来听一下我们的特空机3号的声音吧，把绝缘条拔掉。好，我们来听一下声音。第一个就是那个机器人的模式状态的那个音效，那还有第二个，模式下就是它从机械人然后伺机分离的那个音效。那第三个，就是坦克模式的声音了。好。那给各位听一下好了，就是它每一个3个形态状态下都会有不一样的音效，我觉得是一款蛮有诚意的玩具，相当的不错。好，我们就先把金古桥把它先变成机械人模式吧。首先就是刚刚把拖板车，哇塞，太快了，我再一次慢慢的给各位看一下好了。就是先把它拖板车状态，那我们就先把它合起来，双脚用起来，敞开这样子。再来就是指挥艇跟我们的腿部进行结合，然后再来就是自走炮，把它颠倒过来，简单的给它扣上去，然后再来就是金古桥的头扣上去，就完成了特空机3号金古桥军械库特制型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来听看它的机器人模式下的音效吧。机器人模式，那它这个玩的话，它还有这边它这个手超棒的，强壮右手，可以发射出去哦，各位有看到吗？那前面的小爪子也是可以进行夹合的哦。在这边先跟各位讲个重点哦。
掉，真是的，太重了吗？金骨桥。而且还打到杰特了。好，刚刚讲的东西就是给各位看一下。盒子的话，就是这边金骨桥，它的颜色真的很素体，那就是白白的，面积就是都很大。那蚊子我就是有玩模型，所以于是有用了钢弹墨线笔，然后进行帮它的一些细节进行做涂装上去，这样子，然后让它整个质感大大提升，就是还原出像剧中模式的样子，这样子就感觉整体起来看起来就是觉得比较好看，不然真的以玩具推出来那样没有帮你做出那种细微的上色，我觉得有点单调啦，真的。OK， 刚刚要说从那个机器人模式介绍嘛，那我们看看一下。不是，不好意思，切错了。还有坦克，那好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听一下第一个音效，是它的行走声音。那第二个嘞？哦，就是行走音效，再加上它的那个胸口那个它的金骨桥它那个声音。好，第三个就是它的那个强壮右手那个声音。还有吗？然后玩法它可以就是忘记跟各位介绍了，还有它的强壮左手、强壮右手，它的那个这个炮的那个声音，它可以玩法就是它可以边行走的声音，然后再搭上你再按一下，然后就还有进行攻击的，还有它的叫声，就是还蛮丰富的，它的音效收录真的很丰富。那我们来听一下下一个模式的声音好了，就是分离模式。好，分离，一样就是蚊子就是用另外一只来做的哦，把它分离好，然后用原本的开箱这一支介绍，给各位听一下它的音效吧。OK， 好，第一个音效。还蛮长的，这个音效应该是那个指挥田的。哎呦，我一直让你掉下去，金骨桥，抱歉了，就是指挥艇那个声音。那第二个嘞，第二个就是它背部的那个火箭弹的音效，然后还有又再加上指挥艇的声音。然后第三个这个就是先炮射击的声音，然后再加上指挥艇。然后刚刚第四个就是由他的强壮右手的声音，然后再搭配刚刚指挥艇的声音，这样子，觉得还蛮不错的呢，音效真的很丰富。好，那第三个要介绍的模式就是它的坦克模式啦，一样再一次演示，把金骨桥特制军械酷刑它的4机组合成坦克模式，在这边。那我们来听一下第一个音效，坦克那个行走声音，的声音，蛮有趣的呢。那第二个嘞？火箭弹，然后搭配它那个大炮，是这一支大炮那个蓄力，然后发出这个声音。那再来，
坦克模式下总共只有3个音效这样子，那就是它的坦克行走声跟它在4机分离的时候模式下的声音一模一样，那就是指挥艇的那种待机声音也是很长。那它坦克模式下的状态下，就是刚刚跟各位讲，就是第一个就是有坦克声音跟大炮射击，还有大枪蓄力射击。那它玩法就可以就是边行走边射击，然后在地就是连按3下就是行走，再加上它的火箭弹射击以及它的大炮蓄力射击这样子。我觉得这一款金古桥特空机3号军械库特制型，真的我就觉得是一款不错好玩的玩具。那近期好像应该是说有发售那个金古桥特空型 SHF， 那蚊子也会入手这一盒，那可以跟我的 D 叉金古桥特空3号机一起摆，然后我这样就可以呈现出4机分离以及坦克模式以及机器人模式下，我觉得哇，超棒的，真的，对吧？金古桥、塞文加，还有温达姆。好，影片今天就到这边啦。喜欢我这支影片的朋友，记得帮我按个赞，然后订阅一下我的频道哦。那我们下支影片见，各位，拜拜。